因为这小时候就走了。嗯。你那小闺女那还底下结婚呢，直接那老娃子，那娘儿子，那是很也那是多，这么高。那个，你是猪啊，或者你笨死了，那你是猪，你妈不怎么能着，那连你妈的祖宗都不知道。那么娶的哥们你。 这事儿得照顾伯爷，你说你那尿了，这事儿得越。他说他妈哪里弄了，别上哪里去。说他妈胡说呗。哦。他媳妇那也说，不是他跟他爷他们几个人说的是七六回，五六回就过上那今年周日去，结果是什么？不是，他爷得天天练车。那你说。